好，第二个练习呢，我们来做森林。所以这边呢，我先把森林的这一个影片先丢进来。那我接下来呢，直接做它的4K 的画质。所以这边呢，我去重新命名森林 4K， 一样丢进来到我们的专案。那这边呢，我会选择用就是 forest 就是森林的意思。然后如果你要的话呢，可以搭配一些鸟叫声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老师所选的一些素材。OK， 有风有鸟叫声。这边看起来比较安静，但有时候呢会有一些鸟叫声。这一个带一点风声。好，我这边呢刚刚听到我们的第09还有等一下哦，09还有06的部分呢，它们都有一部分是背景的声音，一部分是鸟叫声。那这边呢，我主要想要用的部分呢，是它们没有鸟叫声的这个地方。所以这边呢，我来先试试看。我们先把第一个放进来。所以这边就是很多我想要的背景的声音。那偶尔出现一些鸟叫声，那这些鸟叫声呢，我觉得可有可无。如果我不想要这鸟叫声的话呢，那我势必要在有鸟叫声的这个时候让它声音降低。好，那声音降低的话呢，就会突然没有背景的声音嘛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呢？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干脆抓另外一个声音，也把它丢进来。然后我们就来看一下，搞不好呢，就是我这边做一些裁切，然后呢，你看现在比较大的这个音波就是鸟叫声的地方，那我就会在2个都有鸟叫声的时候呢，把它们声音降低，用另外一个影片当作是背景音乐，背景的声音。所以刚刚有讲到，我们可以先去用我们的钢笔工具。所以说，在我鸟叫声的这个地方呢，我就试着把它的声音降低，先把它拉低。等一下哦，这边可能声音要大声一点。这边可能不能太大声。那这边呢，我简单的调整看看。等于是我在他们鸟叫声快要开始的时候呢，我刻意先把它拉低，然后用我另外一个另外一个音效的背景声音来做替代。
效果还算 OK， 当然仔细去听的话呢，还是可以看到声音有微微的，就是突然出现或突然那个不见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可能还要再去做更多的微调。但道理就是说，你的音效呢，它可以有2-3层没关系，但是呢，你就是要先去找到一个音效，它是可以当做是原本背景的音效。那当然，我们现在看这个画面其实是很平静的，其实也没有很多的鸟叫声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可能会试着再把这些声音再把它降低，或者是呢，我就再去把另外一个背景的那个声音把它叫进来。好，比方说这是一个风的声音，我们先来试试看，我先新增一个新的音轨，先把它丢进来。也是一样，这个声音呢，先把它降低。OK， 有了第3个声音之后呢，其实就不会有这么就是突然有声音出现的这一种现象。好，所以整体来讲，我觉得是有一些先帮助啦，但的确，如果说你的背景的这个影片的画面它没有很多的鸟的话呢，那其实光是听声音来讲，还是很难去做一个呈现。所以第2个部分呢，可能同学们就是也去多花一些时间，听听看这5个音效，哪一个适合做背景的声音的。然后呢，去试试看调整它的音量，然后看能不能也试着去把第2个部分呢把它重建出来，好不好？给大家一样练习大概10分钟的时间。等一下第三个接到的部分呢会比较难，但这边呢就先请大家先去制作一下。我们大概10分钟后，好，10分钟后呢我们再回来。